你们没有看错，在沙漠中撒渔网的这个人就是我。我一定要给你们解释清楚，不然怕你们以为我是个大傻子。3年前，我在库布齐沙漠深处的这个小湖放了一批莲蛹，如今它们都长成了巨物。我想尽了办法，拿出了我10乘10的吊技，都搞不上来吧。无奈我只能用上了下之策，在网上买了个傻嘎渔网。于是我就信心满满的到家门口随便撒了一网，这一撒，我整个世界都安静了。我不信邪，又撒了第2网。直到此时，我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不过好在我深知熟能生巧这个道理，所以我找了个空旷的地方，多加练习就完事了。久而久之，我的网技一定会得到有所提升。但考虑到水泥地太硬，容易把网磨破，所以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雪花飘飘，北风萧萧，天地一片苍茫。寒梅高凌雪中，只为一人飘香。好兄们，我已经修成正果了，现在就去搞莲蛹，出发！我们又再次回到了战场，在此我先真不要脸，我是迫不得已才会用此招，希望你们能原谅我。另外这次网渔我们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这个科考，我们放了莲蛹把它网起来再把它放下去，希望大家在自然水域千万不要去做一些这个违法行为啊！我这个是已经是逼上绝路了，你们理解我吗？好，感谢大家。不过在我们今天作案之前不对，就我们行动之前，我们还是要老规矩去看看我那个大哥蒙古包里面的，给他带2瓶这个好酒，啊，他这里切酒，走，大哥，给你搞2瓶酒，哎，这个我是路上带过来的，没有东西给你。哎呦，你看你一来就给我拿走，我就最后一次过来了，我这里今天搞完我就明年再来了。不等要吃西瓜，然后小苗都出来了啊，等不了，因为这个今天就要我买了那个网，准备把那个鱼给它网起来，网得到就网，网不到就不网了。我们不是放了那个莲蛹吗？肉我不切啊，不切肉。吃猪肉。哎呀，不切肉好。那好，那我就过去了。哦，好，好。OK， 兄弟们，我们拜访完大哥了，然后也跟他讲了，这是我今年最后一次来了。就是我们就是还是老规矩，先那个练习练习，就撒网，用无人机飞一飞，看这个鱼在哪里，然后我们就直接给它撒它，好吗？哎呀，我们先把这个肉放到车上。发现目标，发现目标，兄弟们，好大一群莲蛹啊！一网打尽了，这下看他们往哪里跑，哈哈哈！怎么沉下去了？好，又发现目标，靠边了。这下你们往哪里跑啊，兄弟们？我将不在地点。哎，怎么又沉下去了？啊，大哥，开玩笑的，大哥，出来呀！兄弟们，可能是今天这温度没起来，那个莲蛹它没有浮到水面上，那个停在那里不动，它就是围绕着签子。就是围绕着这个湖一直游啊游，然后它又要沉下去，时不时又起来，所以对我这个网技这个很有挑战性，啊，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到了这个背风的地方，我车在对面，这样子的话就是能跑得远一点，它只要游到这里我就干它，怎么说？这就是网技，虽然说抛得不好，怎么解释？人生中第一次撒网，网到鱼。大板鲫，放掉，不是我们目标鱼，我们是莲蛹，抛得很远，很准。这个技术我跟你讲，在网工界，我跟你讲，我也是佼佼者。我想了一下，这个地方就是地势不够高，我得在这里搭个钓台。
这样子我就跑得远，跑得远。好，再给我点时间。兄弟们，今天时机不对，时机不对。然后我这个网技我还得再去练一下。然后现在这个时间也不早了，这个我怕这个羊排就发臭了，还是先把它吃掉，吃完再做打算。哎，你们总经理在吗？哎，在哪？长乐老师，你又过来蹭饭来了？是什么蹭饭？不是蹭饭，你不叫他过来跟他谈点事，谈点事。好，兄弟们，我弟啊，那个黄总来了。哎，黄总啊，那个，哎，你放心，我不是来蹭饭，一来我就只吃饭吗？没有。我每次来我就是来找你们吃饭吗？不是，我关键是我不是那么这我的意思就是，这刚好今天有空，我刚好钓完鱼了，就是过来看一下你，顺便就问一下你这里有没有那个洋葱跟那个冰块什么的。有呢，这些都是小问题。我关键是说您一个人做饭啥都不方便，是吧？咱们这么大个酒店嘛，不是我这个人比较害羞，平时我天天来蹭吃蹭喝啊，你这不好说不过去啊。就意思你就搞个洋葱给我，我再舀点冰块，我就是吧这样子。哎呀，我是主要是说还是想让你听我说，我就去想要点，想吃点清淡点的，想吃点洋葱什么的解解腻。来点冰块，就是啊，这个因为比较热嘛。我你不知道你们酒店有没有？有呢。有啊。行了。好，那行，这么着吧，那我过去给您找一点。哎，可以，感谢。没事。好嘞，好嘞，好，好，我等你啊。OK。是吧？天天蹭人家饭也不好，还是自己回去煮一下。等他一下。哎呀，这个我来吧。来，没事，长乐老师，没事，我自己来。哎，别，没事，长乐老师，我来就行了。你一天钓鱼也够辛苦的，然后呢，我帮你拿。好，可以了，OK，这里就可以了，给我吧，给我，感谢。好，这冰块，没事，我自己来。你还有那么多客人在里面，你得招呼。哎呀，没事，长乐老师。好，那个就是，想吃田螺啦，这些吃鱼什么，你跟我说。好的，我给你送过来。好嘞，谢谢长乐老师。行，那我就先回去了啊。好嘞，好。Sunrise cutting through the canyon road, boots on gravel, radio low. I've been running from town to town till your shadow slowed me down. 这一半留着，我们只吃这一半。 Your laugh's like whiskey, warm and wild. Eyes tell stories this land can't hide. Every mile I swore I'd leave turns into a reason to believe. I've known bars, I've known fights, I've known lonely Saturday nights, but I never knew a truth so plain till the dust spelled out your name. It's you in the wind when the night comes down, you in the firelight of this broken town. I trade my freedom, my restless flame for one forever calling your name. Yeah, the road still calls, but it's not the same when the dust settles. Is you I claim. 同学们，羊排就烤好了来，先来一块尝一下，肥肉相间，兄弟们，满嘴爆油的感觉是真爽。必须这一口，这个金酒啊，就是冻了一下午，这冰都快化掉了，搞一口。来，兄弟们，白呀，喝来。 冰冻的是真好喝，不信你们试一下，跟喝饮料一样，很丝滑入口，刚好配上我这个羊肉，这就是幸福啊！中年男人的幸福啊！来，兄弟们，
中年男人一定要对自己好一点。哎呀，过2天我老婆就过来了，所以要对自己好一点啊。走个，它这里面加了肉桂和丁香啊，它配上我这个羊腿，它就很解腻。继续吃。这2天我继续提升我的网技，我老是跑不远。今天晚上加班练撒网。另外的话，如果你没有好的主意，怎么把这个联姻搞起来，就不要太过分，不要说让我抽水这些太过分的行为。有没有想个主意告诉我，好吧？拜拜。太满足了。